张嘉英最近呢，大家都说，哎，你拍的健身影片好好笑，好搞笑哦，你根本就谐星吧？今天我就要摆脱谐星的印象，我今天呢要走一个性感路线，你们觉得我可以吗？哎，从现在开始哦，我就是一个性感的女生哦，开始喽！像学生一样，那我们怎么手伸直，背怎么往下伸？一天练两次，